上有开一趟出去有办你的船的吗？还是昨天？啊，不，你也知道那扫出来。轻轻的，因为就在码头旁边而已。一样轻的固定一个位置就可以。好，可以再往前一次。有的是固定在同一个位置上面，你要叫它往这个方向走，就是固定。好，滑行，靠的是惯性，你要去配合它的惯性，因为它惯性还没产生一样。好，还是要等它有点惯性。这样后面的半度应该没有问题，可以开始往左边，油放慢一点，对，左边。好，好，我们可以往前。只要你一回左舵，你的船头就会往外面。左舵再加一些，不然转不过去。这时候可以放一点油门，走蛮多。对，油轻轻的加一下就可以了。对。快要到了，油要放慢了，对，调方向，找方向，方向到了才可以加油。哦，你想从这边切你才加油，不然的话就等它对到那个点的时候才加。再走一下。好，向前方，可以开始放油门，准备要用蛮多哦。微小一点，对，这就可以了，不用到左蛮多，加一下油，让它顺着出去就好。固定的，固定油门，加一些油，把它走一下。这时候左边可以再加一下，加不动就算了，就这样。因为它有朝左边走的。这个就是你回转半径大圈跟小圈的。你的方向盘越到底，它的回转半径就是越小。哦，如果你的方向盘本来应该要4圈才会到底的，可是你只回了2圈，那它的回转半径就大。好，变成走直线，没关系，先试试看，用油加一下试试看方向。可以丢了。要旋转的时候右满舵，准备救援。这个时候可以再加一下油，因为刚才没有放下来。好，可以，大概3秒钟，3到5秒钟的油满舵。虽然讲完了，可是还是要稍微看一下。如果你今天在讲话的时候你没有加油，哦，那个时候就是你事后还要再加个大概3秒钟的油，才用满舵。哦，如果你一边讲话一边加油，那大概讲完话就可以用满舵。哦，用满舵准备救援。哦，那个时候你可以继续加油。满头对。不用继续往左边修，因为还不够到右边哦，要往右一点。对，你要往右修才对。再往右边一点。这时候可以加一下油，加一下就好。对，你看。如果你加了油，船都没有往右边跑，表示什么？你现在就是在左边呢，对不对？好，靠右边一点，不用怕。好，不用再多了哦。好，它是不是快要下去了呢？来，往左边走，3圈。好，空的。没有救到呀？没有救到就再走一次也没关系啊。救援成功，准备返航。往左边，倒一倒，没有前进，没有前进。
推到，先后推。可以后退啊。嗯。好，那就可以，都不用再回太多，因为它只是差一点点而已，它是右舵比较多而已，所以你如果回很多，它等一下又往右边偏，对，所以就固定好，对，把油固定好，把方向盘固定好，就这样走，这样后退就可以。稍微偏一点点，正常的，等一下就回来了。OK， 好，我们往前，好按，现在往上。好。这个地方稍微慢一点点。对，小一点点，可以走就好了。这时候要看你的船在这里，码头在那边，你什么时候要